景观窗防台测试。以为只有这样吗？换到室内视角，常听到越大的窗户越容易漏水，隔热越差。没错，低性能门窗确实如此。就好像拿货车去赛车，永远跑不出跑车的速度。我们可以透过认证来了解门窗性能。门窗有5性认证：隔热、隔音、气密、水密、抗风压。我们有桃园兆利、台南成大、国际 SGS 认证。有兴趣私讯我吧。